今天的话是要跟大家介绍一个打造您的云端知识库哈，因为其实现在老师会发现说，我们现在不管老师上的是哪一个科目，即使是教历史的，网络上有好多资料可以让我们去收集起来，对不对？好，那当然像我教这种软体类的更多，那所以其实今天老师在收集的时候，你到底怎么去整理？像以我们现在来讲，像我们学校有这个数位学习平台，就是一个很好的一个方式。老师如果把资料整理到上面，也可以算云端的嘛，这也是一种。但是现在另外一个情形是在哪里？如果您今天可能在家里，在不同的电脑之间，你怎么样去把你的收集资料去同步去做整理？好，那整理的时候有没有什么一些好的方式可以帮助我们更快的收集好？那这样子呢？是我们今天主要跟大家介绍的。那首先我们来看一下，就是在这边现在呢，大家基本上我放大一点这样老师就比较看得到，基本上我想老师现在应该不会只有用一台电脑吧，全部基本上都有规载出位家里面全部都能发展，办公室想不到能待，但是你有个人，你几个人而已，你能够同时用的也是只有一台嘛，对不对？你就算连脚都用上去了，一心要多用也很难一次操作很多台啊。那现在最麻烦就在说，我们常常比如说你在办公室一台，在家里一台，然后呢手上又手机又一个小台的，又加一个平板的，资料很多。那光您看网站的那些浏览记录就很头痛了，对不对？哎，我就记得我曾经看过哪个网站有什么东西，可是等到你下次要找到，哎，奇怪，那个腿不，我就明明有看过，就找不到，就很奇怪哈。那所以呢，你现在呢，因为不再只是一个个人 PC， 所以呢，这边呢，你看像我们在上面这边哈，像在这里，我们现在老师常会听到的一个名词叫做什么？三萤一云啊，三个萤幕，对不对？你有这个电脑的，有平板的，有手机的，那云端就是我们讲的云端的。好，所以像刚刚老师有提到，哎，像这个 HiNet 也有提供那个云端的这个储存的服务哈，这也是一种。那么其实像 Google 也有免费的这个 5G， 微软也有哦，微软现在 Windows 8也出来了嘛，对不对？它也有，它是。盖装的是 7G， 如果老师之前就有用过，有申请过那个 MSN 的账号，那你现在直接转过去是总共有 25G， 就是它再加上去就对了，它就是 25G， 那所以这个应该是蛮够的。那这个呢是先给老师看一下说，诶，现在呢我们很重要就是怎么样让你的资料能够在这边去做一些同步。那同步的方法呢有很多种，好，有很多种。那我们在这里呢有几个方式，最简单的呢，您可以透过，假设您是 Google 的，您可以透过所谓的 Google 的文件，还有像老师我相信应该很多都大家都很忙碌嘛，您的行程都怎么规划啊？用微软的那个 Outlook 行事历好像是也不错啦，可是就是有点麻烦，因为你如果是手机上的就是要同步比较不方便，那所以我的选择是用 Google 的日历哈，那比较方便，它还会提做简讯的提醒。那如果您是 iOS 没关系啊，苹果的也有啊，对不对？好，那现在微软 Windows 8它上面如果您是那个手机的事实上也有，好，都可以。另外呢像我刚刚讲的微软这个就是 SkyDrive， 我们刚刚讲它至少你如果是新申请的就是 7G 的空间，它就是硬笔 Google 的要丢出来就对了，呵呵，不然不见得说一定特别好用了哈。那另外呢还有一个蛮推行比较久的比较早推出的这个所谓云端硬碟的叫 Dropbox， 它现在是一个人是免费是 2G， 跟中华电信那个一样，好， 2G， 那其实你用谁都没有关系，反正重点是我们要的能够帮助我们的工具只是其中一个选项。另外有一个其实您也许可能会有机会看到的叫 Evernote， 诶，这个最近因为有人在推广，好，那这个有点像是从手机端进到
桌面上来的。等于说我们常常用平板也好，或者你们那个智慧型手机，有时候是记事比较方便，想到就记，想到就记。那它这个软体是帮您同步啊，云端的同步跟桌面的同步，甚至你的拍照啦，还有一些网页的剪贴的部分，把它叠到这边来也有。好，那它有分免费跟付费的。好，那当然免费的空间我记得好像是一 G 还是两 G， 都不算非常多，但是就是有这样的服务。好，那原则上我们今天的话尽可能都是用免费的啦。好，用免费的，您可以先用看看，如果说您觉得付费的才比较够的，你再去选择这样子。好，所以这个是我们今天第一个先跟老师再看一下同步的一个方法。那除了这些同步之外呢，还有一个很重要的，我们刚刚提到的，就是在这边，在这里，因为当我们在不同的电脑里面，我们在浏览的时候，您可能会怎么样？不同的浏览记录，对不对？要不要同步一下？比如说，哎，我昨天晚上，我可能在家里面，因为你老师平常用那个平板或者是用手机上网看网页的机会高不高？用手机看网页机会高啊，毕竟萤幕很小，对不对？好，所以可能是偶尔查一下资料，大部分是在搜索引擎查比较多。好，就是查一下基本的资料，但是你就这样比较舒适的看，可能我就是在办公室的电脑大萤幕啊，或者家里面大萤幕看。可是说，哎，我今天出去，或者是我在家里面看的，我在办公室里面想要跟着知道说啊，我就看过了，那怎么办呢？像我这边的话，我们就做一个同步的动作哈。比如说，您看我在这里，我在这里的记录，我从下面这边，哇，这样老师看不到哈，是的，糟糕，这个已经放到最上面了。这里有一个其他装置啦，我现在用的是这个 Google 的浏览器哈。那我可以从这边就看到我其他装置里面浏览的记录，像这样子，我这边点了之后呢，我就可以看到我在家里面那一台我最近在看的那些分页的内容，分页内容，所以我不用担心说我家里面看的，我在公，比如办公室或公司上班的时候，我能不能同步的问题，我都是一致的。我们最重要是把这个障碍去除掉，让你走到哪里用到哪里之外，可以很平顺的把工作的或者是你的思绪能够接续起来。我们最怕的就是说，每天早上或者你只要电脑一开机，就要再重新把昨天没有完成的一个一个接起来。那你每天浪费掉这个接续的时间是不是就很多，对不对？如果能够都很平顺的接的话，那你就思考就是可以很完整的一起串联下去哈。那所以呢，这个是像这样子啊，给各位先了解一下。那么我们在这边呢，这里同步的方式有很多哈。那当然同步最常见的，我们最常见就是我的最爱啦，或者书签，有没有？好，这是最常见的。但是呢，现在我的最爱我基本上都没有在用。大部分都不在用了，为什么？老师有没有很多我的最爱？有没有很泛滥？每一个都爱，每一个都爱啊！讲到最后面，你会发现说，找我的最爱还不如用搜索引擎，对不对？因为你用搜索引擎还比你的最爱快一点点，因为你的最爱太多了。好，所以即使你在我的最爱要找，老实讲有时候也不太容易。当然你还是可以收集啦，哈，所以。我现在很多，我比较要的是要我的浏览的那个历程，就是我因为我常去的就是那几个网站嘛，比较重要的就是那些。那我的浏览历程，我会希望我其他电脑可以怎么样，可以同步。那这样我在找的时候会快很多。另外还有就是说，账号你也可以同步啊，对不对？账号，也就是说你曾经去过哪些网站，你有做，假设你要记账号密码，也可以记下来。啊，也可以记下来。当然，这个后面我们提到，跟各位提到所谓安全性的问题，好，就会有所谓的两阶段验证啊，应用程式授权的那个要注意的地方。好，那另外还有一个很重要的是，在我们浏览器，不知道老师有没有用过一些所谓的附加元件，附加元件或者扩充功能。浏览器本身当然是看网页，可是以微软来讲的话 ，IE 它本身就
功能不算太多，好，相对来讲不算太多。可是你其他的，比如像我们提供给各位这个火狐啊、Firefox 啊，或者 Google 的 Chrome 这种浏览器，它本身就有很多其他开发的厂商帮它去做，做一些增加它功能等等的那种东西，好，那些成那个附加元件。那这些元件呢，也可以透过同步，也就是说，我今天我在办公室里面装了，增加了这个附加功能之后，我回家就有了，或者我的平板上就有一样的功能，这样子就是很单纯吗？对不对？就是你要这个功能，我不用走到这边就装到那边，走到那边就装到那边，我都是一起的，那这样就会变得相当简单。好，所以这个是我们大致上跟老师稍微提到几个哈。那么我们先来看一下这个今天的很重要的第一个哈，我这边先停一下，我们等一下把换个主题。